同志们，大家好。昨天骑车去收轮子，雨很大，80公里单程。因为有很多粉丝说，我断更了一天，他们就睡不着，不能断更。昨天晚上视频发完没1个小时，又有那么多粉丝私信说不够看。这个更新的速度哪里能跟得上你们看的速度了？没办法。昨晚到今天大雨中雨没有停，现在又出来了。这边比较近，差不多只有50多公里吧，就是插鱼的那个地方。不废话了，开工开工！你们一直催，搞得我穿水鞋一定要穿袜子，让袜子忘记带，拿2双袖套来穿。第一次袖套当袜子，穿起来感觉还可以哈。有网友问我为什么大多是在这些荒废的田还有菜地这边插鱼，因为这边比较平，只要下雨水满过来，鱼就会游上来。这条河的上下游鱼更多，但是它上下游两边很高，下再大的雨它也不会满过来。只有中间这一节比较低，只要下雨，水就满过来，鱼就会上来。所有鲶鱼在下雨天它是最活跃的。发现目标，发现目标。中2条，哎，跑了1条。跑了一条，应该2斤多左右，2条跑了1条，远远看过去，我以为只是1条而已，还可以哈，2斤多，其实这种做塑料没什么用。哇，在这里还有1条，3条。赶快把这跑到这里面下来了，赶快把这条放下来。这种做饲料，2、3斤这种没什么肉。发现目标，发现目标，2条，走！哇，靠！一箭双雕。怎么样？这技术怎么样？一箭双雕。哎，先给它80一下，然后放这里就好。一条大的可能有3斤，一条小的可能2斤多吧。放这里继续。中了，远头单手，3斤多，还不错。哇，吃的肚子这么肥，是吃什么东西？这里本地鱼已经被吃绝种了。靠，还没插中。
抓一条跑了5、6条。哦，这条比较大，这条大概不到10斤吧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这个水一下的涨太多，不好插，看不到它的背鳍。先给它拿出去放一边，还是放这里？中！2条中1条。这条有4斤吧，4斤应该有，这么大一个。中！这条还可以，4斤多吧。中！差点追不到你。哇靠！这条个头还可以，大概4斤多吧，比较瘦。你看那个头，只剩下，哎，太大意了，太大意了，以为脱不了，只插到皮。这条真的太大意，唉。这里有2条，比较小，不知道能不能插得中。没看到，哦，跑了。前面有，好多。哦，有一条个头不小。哇！中尾巴。还想跑，这条还不是那条大的。哇！先不管，袋子没拿下来，先把绳子穿好。哇靠！要来找那条大了，你居然碰到我，那就穿起来，不要跑了。今天插中了放下去的，已经跑了2条了，这条2斤吧，比较瘦。中！看到草在动，哇，这条个头不小，不要跑啊！哎呀，这么瘦，也只有3斤多，太瘦了。穿起来，绳子穿起来。刚才那条大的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，找不到啊。
我靠，这条怎么这么配合？嘴巴一下子就张开。扁头有没有中？哦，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哇，这条还可以，还可以，有差不多有4斤。而且穿起来也有。哦，2条，2条。哇，今天双飞连次，一大一小，大的可能有3斤，小的1-2斤左右吧。今天第2次双飞，太刺激了。奇怪啊，他最喜欢的这种养牛的地方是不是过来吃牛粪呢？赶快拿去穿起来，这边还有。拖着这一串鱼在走，比等一下往回走来捡累多了。有本事说拿个桶，哪里有办法提？中，有没有中啊？诶，没中。奇怪啊，明明看到2条啊！算了算了，这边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条，这边7条，那边是几条啊？忘了，那边跑了3条，这些路边先放这里，等一下回去的时候再过来拿，往回插。然后把那些拿回来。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中了！哎呀，看到从那边过来，只看到水一直在动。可能还不到4斤吧。拿过去绳子穿起来。有一条过来了，在中间那条大的沟，个头不小。掉头了，赶快追！我靠！中！哇，差点追不到他。现在在退潮。哇，退潮没什么水，它游得很慢。它的目标是往河里面这边游，但是我是往这边过来，它不敢掉头。哇，插了3次都插不动。4斤多的样子吧，4斤多的样子，还可以。哇，我以为这条会插不动，
赶快拿去穿起来。大火，大火！中！哇，中2条，跑了1条。哇，那条大的跑掉了。哦，靠！太失败了，2条大货是今天比较大的，这条5斤左右，那条可能只中皮而已。看一下多长，哇，还在这里！哇靠，应该伤得不轻，肯定伤得很重。1、2、3、70左右，5斤左右，那条肯定不止，因为正常跑的都是最大的，钓鱼也是这样，唉，雨越下越大了，赶快先把这条穿起来。这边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边7条，那边也7条，14条，2个相机。3个电池都录到没电了，剩下5%。今天就先这样了，我已经没停过，走了好几个小时了，也很累，刚好也没电，先这样了，收工。